大家好，我是陈峰，今天牛贩子来选一批牛。现在捉牛穿的衣襟。差不多。今天下午穿鼻子，明天早上就卖了。怎么也跑不了，命运吧，牛命就这样吧。哎，没办法。反抗好激烈，有的牛甚至会流眼泪，我也见过。一千个呢。跑一个出来了，但是最终还是逃脱不了，命运吧。好了，有点残忍，就这样吧，拜拜。